大家好，能听见声音吗？大家可以能听到声音吗？OK，我看到说能听到了，那我们就8点准时开始了。今天呢，跟大家讲的这个内容啊，可以说是上周的这个网课的这个延，我部分的这个延续吧。因为上周也跟大家简单分析了一下疫情嘛，包括之前我看的一些报道啊、资讯啊，拿出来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有些时候跟客户交流的时候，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哎，你们为什么会了解的这么多？或者说也会想说问我们一些问题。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啊，就是因为大家都说术业有专攻嘛，本身因为我们也是这个专业毕业的，那之后呢，从事这个行业，那每天起码我们说有6到8个小时都是专注在市场研究和分析上面的，所以啊，经常也会看到这个相关非常有趣的报道，有一些可能会跟我们观点类同，有一些啊可能跟我们的观点这个不相一致，但是呢，有一些会非常有价值。那在之后啊一系列的我的这个网课当中，我也会觉得很有必要拿出来跟大家分享。讲一下，那开始之前呢，今天开始之前啊，还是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这个风险提示。我们今天呢，所有的内容啊，都是一般性的建议，不代表这个个人的金融产品的投资建议。这边呢是我们的这个 AFSL，就是我们说金融服务牌照的牌照号，大家也可以去搜索一下。那另外呢，是我们这边的这个资金安全的隔离，那 Go Markets 所有的客户资金呢，都是存放在 ASIC 指定的这个 NAB 的这个银行的托管，我们说的这个托管账户里面，所有呢都是实名隔离的，跟我们公司自身的资本是完全分离开来的。今天啊，我们可能大家都看到这个 A 股呢，今天又有了一个小幅的一个上涨。我看最后收盘是收在这个上涨0.05%，但是昨天呢，基本上是一个全面大涨的一个状态，是上证指数是上涨了66个点。那关心国内这个股市的这个投资者嘛，应该也有看到，昨天呢，央行也是有大动作，在关键的时候啊，降息了。我们可以看一下来自中国人民银行的官网上昨天的一个市场公告，它呢是在昨天的时候啊下调了我们说的这个中期借贷便利的中标利率10个基点，也是创下了从2017年3月以来的新低。那值得注意的是，大家肯定会觉得说这个 MLF 是一个什么东西呢？其实啊，这个就是简单来说，这个的其实是直接影响我们说的现在贷款市场的报价利率，也就是我们俗称的 LPR。那这个代表什么呢？简单解释来说呢，无非就是说啊，咱们民众也好，或者说中小企业也好，去银行做贷款的利率就更低了。那因为这个 MLF 利率下降的话，说的这个每个月的20号啊，市场的这个贷款市场的报价利率，这个也会下调。所以说，
对于这个中小企业的这个扶持和刺激的政策，其实已经慢慢的开始出台了。这个也是我上周在我的这个网课的部分，给大家强调的一个信息，应该是上上周吧，我讲的网课是上上周，在上上周的网课当中给大家强调的这一个信息，就是说啊，在疫情的这个拐点，或者说即将进入峰值拐点的时期呢，我们的中央政府肯定，就是说央行啊，肯定会出台一系列的，不管是降息也好，或者说减税也好，这种刺激中小企业的一些财政的政策。所以我们能看到，这个第一，应该算是第二次了，第二次的这个刺激政策也已经在昨天出台了。那接下来呢，我相信会有越来越多的类似这样子的一个降息的一个行动出来，因为尽管啊，我们说在昨天呢下降了一个10个基点，但其实呢，从去年前年开始，央行啊每一次的降息的基点只调整了5%，因为以前我记得16年以前每一次下调基点都是在基本上是25个基点以上，那到之后呢，每一次都是5个点5个点的来降，所以说啊，这一次相对应来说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动作。那我们说这个其实，简单易懂的，就是说央妈啊，它增对于市场的这个人民币资金的一个总量，就是增量又降价了。那这个呢，肯定我们都知道是刺激股市和楼市的。那就像我刚刚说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这个央行不一次性降到25个基点，或者说一次性降到20个基点呢？其实我们看一下最近啊，国内的一个发布的一些数据，其实是不难得出来，为什么央行在降价，我们说的这个增量啊，就先抛开来不谈，这个降价就是说借钱的这个成本降价的方面会这么谨慎呢？第一，我们肯定都是知道啊，防止这个水漫金山，就是说呢，防止像这一部分的资金过度的进入我们说的这个资产市场，就我们理解比较多的像是房市和楼市。那第二个呢，就是如果啊央行一次性大规模的有这样子的降息的动作的话，那人民币的汇率势必会这个承受不住压力。那短期的话就会造成我们的贸易伙伴，不难想象，可能就是美国那边会有一定的这个怨言。那第三呢，其实就是通胀压力。通胀压力的话，因为我们知道在这次疫情的期间啊，其实不管是我们的生活用品，还是这个食品方面，或者说前段时间的猪肉的涨价，其实都是给我们这一次，或者说马上的这个第一季度要发的这个 CPI 的数据啊，造成了不少的一个压力。所以截止目前来说，市场预计啊，对于第一季度甚至到第二季度这个通胀数据的话，都会显示会有一定的压力，所以这个也是这个央行啊，在这一次的降息当中呢，也是非常谨慎的一个原因。那值得关注的是啊，这个最近美国呢也是这个连连创下这个历史新高，但是在上周五啊，值得注意的是这个是标普大盘啊，标普大盘值得注意的是在上周五啊，在这段时间呢，出现了一个小幅的一个下跌，但是呢，在最后尾盘的时间，差不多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出现了一个迅速拉升的一个状态。那很多人会想说，这个1小时短线的拉升的状态，是因为受什么样的一个消息的影响吗？我这个星期一的时候啊，我看了一篇报道，是这个 CNBC 那边发出来的一个公告，发的一个报道，就是说啊，这个白宫正在考虑以税务来刺激美国人来继续投资股票。那这个链接呢，如果对原文感兴趣的话，这个链接啊，我已经这个 PO 到这个 PPT 上面了。如果大家想去看一下的话，也可以等这个小助手明天上班之后，来要这个课件的这个原文。那我简单来说一下，基本上呢，这个报道的里面是说啊，第一，白宫呢计划这一套的这个税务刺激的政策呢，就是希望啊，在这个这一
部分的进一步改革之后，美国人呢能够拿到一个尤其是中产阶级收入可能在20万美金每年以上，可以拿到一个这个我们说的是免税投资的账户。那对于1万美金以下的这个投资啊，都可以进行免税。那另外一个改革的计划呢，是说啊，可以把以后美国人用于这个医疗啊，或者说教育的基金集中放在一个账户上面，那进行一部分的减税的一个计划。当然，我们说这些啊，其实是都是这个没有成型的一个计划，但是也表示了这个首先作为以特朗普为首的目前美国的执政党，他也是希望可以能够强有力的刺激这个美国的股市进一步上涨。所以不难这个想的就是说啊，如果这个川普在接下去的这个第三季度的这个美国的大选当中能够连任的话，那这个对于股市又将是一个非常刺激的一个消息。对，那最后这边啊也说一下这个不少，因为咱们现在身处在澳洲嘛，所以相对来说，我们说的资讯的丰富度也好，还有资讯的来源也好，会比咱们身处于国内的这个投资者资讯来的要丰富得多。那一丰富的话，我们会觉得啊，好像自己身处在这个资讯的洪流当中，没有办法辨别哪些信息是真，哪些信息是假，或者说哪些信息是值得我投资进行关注的。那我最近呢，也看了不少关于这个经济崩盘论啊。就对于这个中国的经济一直唱衰的一些言论或者报道，那我个人觉得呢，其实这个啊是完全没有必要的，因为我们说经济如果这一次疫情没有办法得到有效控制的话，那我觉得我们可能是整个人类都将面临一个灭顶之灾。那对于这种情况下，谁都没有独善，没有办法独善其身。但是呢，因为当然我也不太喜欢去讨论政治方面的问题，但是我个人觉得，就是说中国啊，它作为这个一个国家，它有一定的这个政治独特性，所以它在做某一些决策上面能够更高效和有效率的来完成一件事情，比如说像是我们说的武汉封城，或者说目前全国各个城市封城啊，或者是停工这样子的一个决策，所以我当然相信，就是说疫情啊可以得到很好的一个控制，所以我个人不会去赞成这个经济崩盘论。那接下去呢，说一下什么是 GDP。那 GDP 这个词肯定都是老生常谈了，大家肯定听的耳朵都有点长茧了。这个到底是什么，或者说对于我们的这个生活到底是有什么意义呢？其实 GDP 就是我们说的 Gross Domestic Product，就是国民生产总值。那这个对于我们的生活来的意义是什么？包括为什么我们每次都在呼吁啊，这个 GDP，中国的 GDP 年增长率要达到6%以上或者多少以上呢？其实我们知道啊，就每个人他在社会里面生活，他都需要有能够填饱肚子的饭，有能够居住的一个家，或者说能够这个销售的一个欲呃这个这个消费的一个欲望。那我们说经济增速呢，其实就是使整个社会的一个蛋糕变大。那每个人啊都有机会能够增加自己的收入，那这整个社会的需求呢就会增大，那社会需求呃就是就业需求会增大。那如果就业需求增大的话，那我们知道啊，那相对应的这个市场上的消费者就更愿意去消费，那达成一呃就形成一个非常良好的一个循环。那我们知道现在啊，中国的这个就业人数已经超过了7亿多人次。但是呢，这个目前啊，中国的这个大学生毕业每年也是以非常高速的一个百分比在增长。在今年2020年的这个年中的时候，又将有800万大学生即将毕业。那我们都知道，这个800万其实都是一个不小的数目，这些800万都是赤裸裸的要吃饭、要消费、要住房子的一些这么一些灵魂。但是呢，如果我们说这个社会啊没有办法满足他们的就业需求的话，那这个就是一个恶性的一个循环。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目前中国经济对于世界经济的一个贡献的一个重要程度，这个数据呢是来自这个 IMF，就是世界基金组织的一个数据。我们能够看到啊，
这根蓝色的线呢，是从1980年到2020年以来，这个发达国家或者说发达经济的它的 GDP 的增速，目前呢是差不多，是属于比较低的一个位置，是差不多是在 1.7。那黄色的这个黄色的部分呢，是全世界目前的这个 GDP 增速是在3.4%，红色的呢是这个发展中国家目前的增速呢是4.6%。那中国呢，目前是我记得去年的数字是6.1%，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显示的这个是5.8%啊。所以说呢，中国目前 GDP 的增速啊是远远高于我们说的这个世界上的这个发展中国家、发达国家，或者说全世界的这个标准水平。但是呢，我们能够看到啊，其实中国的这个GDP 的峰值啊，其实是出现在2007年。2007年之后啊，几乎就是我们说的一路下滑。其实这个是目前6.1%的一个增速，是目前十几年来的一个新低。那我们看到这个今年2020年，中国对于 GDP 的一个预期的期望也是差不多在6左右。但是目前我们知道，这个第一季度，现在已经二月中下旬了，大部分的这个城市还是属于半停工，甚至是完全停工的一个状态。所以说，第一季度的 GDP，我觉得很难能够就是给全年的 GDP 有所贡献。那接下来就要看接下来这个三个季度能够国家能够出台什么样更多的一个刺激政策，政策或者说刺激这个基建啊，或者消费类的这样子的一个政策。那很多人对于这次疫情的预测呢，会不难免跟2003年，就是说非典时期的这个来相比较。但我个人觉得呢，有一些行业啊是可以相提并论。比如说我们说同样都是疫情期间，可能是这个食品啊、旅游、这个餐饮啊、旅游啊，包括这个航空业啊，会受很大的一个影响。但是对于真正经济整个的冲击的话，其实我是觉得没有办法相提并论的。为什么呢？我们看到啊，尽管是2003年的时候，这个中国被 SARS 的疫情呢影响的比较重，但是它的 GDP 啊仍然是处于直线上升的一个状态。那原因也很简单，因为那个时候啊，正好是中国刚刚加入 WTO 不久，成为了世界工厂，所以啊是接到了很多这个来自全世界各地的外贸单，包括外资涌入在这个中国大规模的建厂。所以我们看到啊，几乎对于 GDP 没有太大的一个影响。但是现在呢，我觉得个人觉得，这一次是今非昔比。那包括到现在为止，很多的各大机构啊，也是在纷纷猜测今年中国的 GDP 能够有什么样的一个增长。我们看到这个数据呢，我们能够看到这个数据呢，是1980年、2019年中国占世界 GDP 的百分比的比率。那现在呢，几乎已经将近达到了19%的一个百分比。那根据彭博社的报道呢，穆迪呢也是预测啊，中国的这个 GDP 在今年呢，有可能会从6.1%下降到5.3%。那世界呢，这个全世界的 GDP 啊，也将受影响，从2.8%下降到2.5%。那我们都知道，这次疫情当中，就我刚刚说的那样子，首当其冲啊，影响最大的肯定是服务业。那作为这个拉动这个中国经济的三大马车之一呢，这个消费啊，肯定是受到了很大的一个影响，就是刚刚说的，像是这个餐饮啊、航空啊、旅游啊。值得注意的是，这个西北莜面村啊，我不知道咱们在国内有没有去吃过这个西北菜。那这一家呢公司呢，在目前我看了一下，它在全国大概门店有4000多家，但是呢，像它这样子的一个规模的门店的话，在前几周啊，也是发布了一个公告，说这个公司啊，目前账面上的资金很难再扛过3个月了。意思就是说，如果啊这个疫情没有办法在这个期间得到有效的控制，那餐饮业或者说这种服务业没有办法得到有效的恢复的话，那像这一批或者说这一类的这个餐饮公司啊，也有可能会面临破产的风险。所以我们看到在港股上市的，不管是这个海底捞也好，还是呷哺呷哺也好，最近的这个股价也是这个一蹶不振。那另外啊，在这个朋友圈里面，我们都看到现在大家津津乐道的，就是
在国内的朋友可能就是早上起来抢菜了。想当年我们很早的时候啊，可能每个人都是在这个 QQ 空间里边玩开心农场，可能半夜两三点起来调个闹钟啊，去别人那儿偷菜。那现在呢，到每天早上啊，可能中老年人会早上起来5点半起来去超市或者菜场抢购菜，那年轻人呢就设置一个闹钟去叮咚买菜啊，或者说这种生鲜团购类的这个 APP 啊去抢菜。那大家很多这个成了这个现在啊在疫情当中大家每天必须要做的一个事情。那很多人会问说，那除开你刚刚讲的这个零售这个餐饮啊，或者说旅游，还有哪些在疫情中有逆势爆发的一些行业值得关注吗？那首先呢，我们知道就是以类似于像《王者荣耀》为代表的这个手游市场，我们都说啊，这个，我记得在大年三十那天晚上，根据《王者荣耀》平台发布出来的数据呢，它当天啊是首次这个，在线量达到了这个最高峰的一个人次。那基本上最近这段时间，大家宅在家的话，可能是厕所、房间、客厅三点一线打手游，这个呢肯定在这一段时间，因为《王者荣耀》是由这个腾讯开发的嘛，所以我们能看到腾讯在这个港股那边的表现呢，最近也是非常不错的。那另外一个作为代表呢，就是以类似于像河马先生这样子的一个结合线上和线下的这个生鲜产品的一个供应的一个平台，因为它是属于阿里巴巴嘛，所以我们看到啊，这个阿里巴巴呢，从去年的11月份，也就是这个双十一之后，在美国的这个市场的表现呢，也是非常不错的。那包括河马先生啊，最近因为我在疫情当中也有去关注一些他们的这个新闻嘛，他们也是接收了各种各样其他餐饮业，因为其他餐饮业没有办法开门嘛，但是呢，很多这个员工啊，可能这个工资还是照付，或者说付一半，那对于很多的这个企业来说是很大的一个压力。那河马先生呢，相当于是说跟这些这个餐饮行业或者餐饮企业来进行合作，把他们的员工做一个适当的调度或者调配，由河马先生来给他们支付工资，当然也是来帮忙河马先生这边来工作。那另外呢，一个目前处于风口的一个行业，当然就是在线教育了，因为我们知道啊，现在这个很多孩子，尽管啊，国内现在很多这个大部分的学校还是没有开业，但是呢，没有开学，但是呢，这个我们说这个教育还是不能落下，所以说很多的这个课外辅导班啊，这个还是在这个继续教学。那现在呢，越来越多的这个趋势啊，也是转向了在线教育的一个平台。因为国内大家的这个家长也很担心，可能是接送孩子的过程啊，会有一些不安全的一个因素。那更多的呢，就是让孩子待在家里去，网上来接受这样子的一个讯息。其实我们说这个在线教育呢，也是趁着这一次的一个疫情期间，它有了一个另外的一个机会，向大家去接受它这样子在线教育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概念。因为我们知道，其实目前的中国的大中小城市来说，首先教育资源还是属于一个不是非常平衡的一个状态。因为像北京、上海或者广州、深圳这些大城市的话，它相对应来说，它的教育资源会更好一些。但是可能在更多的三四线或者四五线城市，那教育资源或者教育质量就会匮乏一些。那如果有了这些在线教育的话，我相信啊，对于这个中国家长来说，这个在线，对于中国家长来说，越来越这个重视教育的情况下，在线教育也会成为下一个这个在疫情中爆发的这一个行业。那另外一个呢，可能是咱们即使在澳洲的华人也不陌生的这个抖音短视频了。大家没事的时候刷刷抖音啊，缓解一下这个情绪啊，或者说看看这个外面的世界有趣的事情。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我刚刚说的叮咚买菜。那像以叮咚买菜这样子为代表的这个在线购物在线这个购买生鲜食品的 APP 啊，其实在这一次的这个疫情中呢，也是达到了非常好的一个客户教育的一个教育客户的一个目的。因为我们说啊，因为我
之前一段时间呢，我经常看到这个国内的朋友圈啊，有看到说某某的这个生鲜平台的 APP 又在小区门口免费发鸡蛋、发酱油、发这个大米之类的，来吸引一些中老年或者说年轻一些的客户来这个他们的 APP 来做这个线上的购物。但是呢，我们说这个不管是发这个什么样的产品，或者说发牛奶也好，发这个油米之类的产品啊，其实都是在做一些客户的一个教育，让客户形成一个线上购买的一个怎么说呢？让客户形成一个线上购买的一些习惯。但是呢，在这次疫情当中，这些这个以叮咚买菜的 APP 为首的，它相当于是免费的完成了这样一次的这个客户教育。那回顾2003年。也就是不管是京东还是阿里巴巴的这个淘宝来说，其实都是在像这个 SARS 这样子的疫情当中来爆发出来的。以前我们可能大家没有觉得说，线上购物或者说电商有多么的便捷，但是在那一次疫情之后啊，大家发现，越买越不能停，越买越欲罢不能。那我觉得像是这一类买菜 APP 的话，可能在接下来的几年或者是一段时间之内，都能够改变咱们中国的这个消费者的一些消费习惯。那接下来呢，也跟大家来这个分享一下这个我今天啊看的这几篇的这个澳洲财经见闻的一些报道。那其中的有一篇呢是这个标题是"况且艰难走过，因这个冠状病毒引发的这个巨震"。那主要呢是采访了 South32，就是我们上市公司，也是其中一个铁矿石的上市公司 S32 的一个 CEO，这个叫这个 Graham Kerr。他呢是以他的这个建议呢是这样子，就简单跟大家来说一下，就是说他啊其实是非常期待中国在今年或者说下半年有一个非常有力的财经刺激政策，来支撑呢这个澳大利亚的一个铁矿石的一个出口。那另外的这个第二点呢是说啊这个为什么会他会这么笃定的觉得呢？因为是中国啊每次在类似于这样子的一个全球金融危机或者是说像这样子的灾难情况下，都会有发布一些利于基础设施和房地产等等的这个项目。但是这些项目呢，都是依赖钢铁生产为主的，所以啊，这个 S32 的这个 CEO 呢，也是觉得，那在今年下半年的情况下，中国极有可能会颁布这样子的一个政策。另外一个原因呢，也是觉得中国因为目前还是没有办法完全的开工，所以说啊，对于这个铁矿石和进口锰或者氧化铝的需求将会增加。那另外一个情况呢，也是历年来中国一直对这个环境限制的一个情况，导致了像是铁矿石的导致了像是这个铁矿石等等产品需要进口的一个情况。当然，这个 CEO 我看完这篇报道之后呢，这个 CEO 啊，他的这个想法是有一定的道理，但是呢，我个人对于像是独特的，或者说具体到澳洲矿企能否获利的话，我自己打一个小小的问号。那原因呢，很简单，就是说啊，首先，中国目前对于 GDP 的一个增速的一个要求是肯定需要达到6%的。那具体通过哪一些方式呢？就像我上上周的这个网课里面说到啊，那至少在疫情结束，疫情结束前，或者说疫情结束不久之后，中国更多的一个资金会倾向于像是这个这个中小微企业的一个更为有利的一些刺激的政策，而会忽略像是这种我们说的这个基础设施和房地产项目的这个建设。因为我们说，不管像是这个全球金融危机也好，或者说是之前的这个2008年的地震之后也好，其实对于这个民生的需求，或者说中小微企业扶持的一个需求，并不会像这一次一样这么大。所以说，目前来说，财政的这个支持，首先第一步肯定是会在对于这个企业的一个支持，然后才会在下半年的时候去考虑更多的像是基建方面的一个投资的一个计划。当然，对于铁矿石的一个需求增长，我没有任何的异议。我觉得肯定会有需求的一个增长，
但是目前期货市场，就是铁矿石的期货市场来说，今年下半年对于价格的指引是有一定的下降的一个空间的。况且还有一个原因是政治的一个原因，因为啊，我们知道这个在这一次的疫情当中呢，这个澳洲啊是随美国之后立马就关停了这个中国跟澳洲之间的飞，就是我们说的这个飞行的一个航线，禁止所有非澳洲居民的这个人士来进入。那这个呢，其实我们说啊，在一定的政治层面上来说，也是引发了中国的不满。只是说呢，现在还没有到一个合适的时机。但是我个人觉得，对于中澳之后的关系，或者说对于像是有铁矿石需要强烈依赖中国来采购的这样子的一个产业来说，中国会不会继续去买澳洲的一个铁矿石？我这边也会打一个小小的问号。那另外一篇呢，也是今天看到的一个报道，就是说是澳洲财经见闻发出来的，是说标题是苹果警告 iPhone 供应受损。那这篇文章呢，虽然啊仅仅只说了这个苹果它这一个企业，但是呢也是以苹果为代表，这个引发了这个以苹果为代表，就是说象征了像是很多其他对于中国市场的不管是中国的消费市场，还是中国的制造业的市场，有很强烈依赖的一些企业，也将会在接下来的第一季度或者第二季度财报当中会有很大的一个影响。那文章当中呢，也是说啊，这个 iPhone 的这个制造商呢，因为中国的目前停工的原因，所以导致了供应受损。那另外呢，是因为苹果啊，目前的这个所有的42家门店，目前还没有一家是开业的。那对于这个苹果的销售来说，就是苹果后端的消费销售来说，肯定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影响。那另外呢，就是说像是这个刚刚说的这个制造业，不管是汽车也好，还是说发动机各种这个设备也好，只要它有中间的几个环节在中国市场的话，目前这个全球的这个制造业基本上都会处于一个半停工的一个状态。这里列举了像是欧洲的这个 Airbus 或者 Firecrystal 或者是通用和丰田汽车这些汽车制造商等等。那下一个这个信号的来源呢，我们就能够看一下下在这个周二，其实也就是今天晚上，沃尔玛呢也将公布这个季度的业绩。大家也可以对于以沃尔玛为例子的这个零售商来作为一个参考，看一下像是这种沃尔玛巨头的这种零售商在这次疫情当中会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影响。那接下来呢，就是大家非常喜欢的这个超跌股的一个分析了。因为现在尽管我们说处于疫情当中，但是呢，不管是澳洲、美国、中国的股市啊，几乎都是节节攀升。那很多人会说，在这个期间我就没有可以去关注的个股了嘛？那这个股票呢，其实就是我们Go Markets 之前也跟客户来普及过的这个股票，叫做TWE，它其实就是奔富红酒的母公司。那目前呢，它的其实股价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股价目前其实是跌的蛮多的。之前在这个过年左右的时间啊，是差不多是在18、19澳币，但是现在呢，几乎只有11块多，几乎啊是拦腰斩断的一个状态。但是呢，它其实自己本身的一个业绩表现其实还是非常不错的。我们能够看一下，从2015年到去年的那个2019年啊，它的营业收入几乎是在不断攀升的。那税后净利润的表现呢也是非常不错，而且以它主要的市场呢，目前还是属于亚洲业务。亚洲业务的话，它的这个税息前的这个利润也是增长的，也是非常不错的。但是因为受到这次疫情的影响，本来啊，投资者会期望说，像是中国的过年期间，像是这种红酒的消费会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增长。但是呢，因为受疫情影响，这个期望是落空了，所以对这个股价的打击呢也是非常大。那从以前的一些大的一些灾难，或者说我们说的这个 SARS 的表现来看啊，对于一段时间没有办法进行消费，或者说像现在大家都是在家，
每天在家隔离的一个状态的话，如果疫情发生了好转，那真正的进程或者说大家同时这个继续开始工作了，那对于这个之后的话，肯定会有一个报复性的一个消费和增长。所以说，在这个时候，像是以 TWE 为首的这种着重于中国市场中国市场的中高端产品的一个消费类的股票的话，大家也可以去继续关注。那另外一个说的就是说跟石油相关的一个产品，我们能够看到啊，石油啊几乎是在今年1月份的这个月初，也就是说新这个冠状肺炎刚刚开始爆发的时候啊，这个石油开始就是一直往下掉，从差不多70多美金一桶一直掉到了52美金一桶，现在这几天呢稍微有点轻微的反弹，目前是价格在56美金一桶。那这个原因呢也很简单，目前啊，中国基本上是属于全世界都是属于停，全国都是属于停滞的状态，不管是交通也好，旅游也好，还是这个大家私家出行的一个状态，或者跟石油所有产品相关消费类的这个行业也好，几乎都是全面这个停工的一个状态，那当然就会极大的影响这个石油的需求，那这个也是不难理解，石油为什么在这段时间会有这么一个20%-30%的一个下跌。那接下来我们看到最近啊，石油其实是有了一个小幅的反弹。那在周日的这个我们格伦威维的活动上呢，我也有说，从技术面上来说呢，目前啊，因为这个它不是这个天线嘛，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打开我们 MT4 或者 MT5 它的天线来看一下。基本上 MT 这个石油目前是满足了我们之前跟大家介绍过的固比倒数线的一个进场法则。那结合基本面的情况来说，如果疫情发生了一个拐点，中国的各个行业重新开始动工的话，我相信石油会在接下来有一个小幅的一个反弹。那这个要说的另外一个产品呢，其实就是 China A50 为代表的这个中国股票。我们在刚刚一开始的时候有跟大家去讲到，央行目前是在大规模的放水和大规模的这个降息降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不难联想到的其实就是说，中国的股市了。那这个时候，我们能够看到，这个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啊，中国的A50 其实之前的时候最高是到了14,000，差不多700点左右。但是呢，前段时间一直下跌，跌到了12,600点，目前呢是轻微的反弹到13,000，我看今天是13,800点左右。那接下来呢，一系列的这个财政刺激政策都会给这个A50 或者说这个中国股市打下不是打打不小不少的这个强心剂。那我们来说一下这个2020年为什么对于我们这种普通人来说尤其的重要呢？首先关注我们这个国内信息的朋友都知道，2020年是我们要建成全面小康社会的一个百年时间节点，并且呢，这个2020年是要保证GDP 增长能够达到6%，那也是这个"十三五"规划期间的最后一年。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十三五"时期啊，这个习近平主席呢，在这个浙江去年的5月份强调的10大领域的突破呢，其中的3个点啊，是我们最近是可以去持续关注的，可以去看一下最近不管是中国的政策也好，或者说央行也好，有什么进一步的这个动作。第一点呢，就是保持经济增长；第二点呢，是转变经济发展方式。因为我们知道，现在来说，基本上中国的大规模的经济发展都是依靠消费。那这个呢，其实也是国内之前一直在强调的，但是呢，更多的以物质资源消耗会逐步去转向科技进步等等这些产业。那第三个呢，就是调整优化产业结构。这个的话，就是说提升传统的产业，是推动信息化和工业化来这个进一步结合。这个的话，我相信也不难理解。那作为我们普通人来说，这个2020年啊，是我们尤其是需要关注的，什么样的这个经济刺激政策是我们可以乘上的东风，来改变自己的命运呢？那最后这个
今天的这个网课的最后啊，想跟大家来探讨一些问题，就是说，咱们作为普通人，像是在这种百年难遇的极端情况下，就比如说像是这一次的疫情情况下，来如何管理好自己的风险，不管是自身的这个财务风险也好，还是说自己的家庭风险也好，或者身体方面的风险也好，我们应该怎么样做管理？我相信就是大家对于这一次的这个情况呢，也是感触良多。我自己呢，也是接收了不少这个来自微信、微博，或者说各个渠道，或者说国内亲友的一些讯息吧。我能够感受得到的是，这一次这个极端事件呢，其实给大家对于这个生活，或者说对于自己生活的思考上面有了很大的一个改变。可能尤其哈，以武汉为代表的，像是或者说湖北这个省为代表的这样子的一个城市，因为它是属于重灾区嘛，尤其作为像是武汉或者说湖北省来说，他们之后的这个民众啊，从这一次的这个灾难中缓解过来之后，他们的生活或者说他们对于生活的一些追求，会不会发生一些改变？那我们说，可能中国人给大家的一个印象，或者说我们传统，我们作为在澳洲华人来说，给澳洲人的一些印象，可能就是勤奋，好学，比较看重的是这个未来的一个投资的一个计划，而不会去过多的去看眼前的一些享受的一个生活。那我就在想，像是武汉这样子的一个城市，或者未来湖北，整个湖北省，在经历这次疫情之后，大家会不会把更多的一些精力或者说时间去分散给目前的自己享受生活，或者说跟自己家人的享受上来这个做一些投资？因为像是这个自古来说，我们说这个多灾多难的地方啊，尤其像这个四川，我们都知道是这个大地震频发的这个地带。那像他们那些城市呢，我们都知道他们的人啊喜欢喝茶、打牌、搓麻将，他们呢就非常喜欢享受生活。其实我个人觉得会有像他们这样子的一个生活方式，或者说对于生活的追求，对于他们处于这个地震地带的一个地方会有一定的联系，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地震啊，随时可能会发生，谁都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那做好，唯一能够做好的呢，就是做好普通人的这个每一刻，跟家人啊，或者说朋友，享受好每一刻。当然，这些都是题外话，就是想说，咱们生活在澳洲这边的华人来说，如果尽管这次疫情是发生在这个国内，那如果我们做一个假设，像是咱们生活在澳洲的华人来说，如果这一次疫情就是发生在我们的身边，或者说像是这样子的一个极端事件就是发生在我们身边的话，我们应该怎么办？因为不少这个现在的朋友圈也好，或者说看那些人讲的故事也好，就有国内很多家庭可能是作为家里的顶梁柱，或者说是经济来源，突然有一天倒下了，那家里的孩子的教育怎么办？房子的房贷怎么办？或者说这个家人离开了之后，剩下的家人应该怎么样去生活？我觉得这个都是值得我们去思考的一个问题。尤其是像咱们澳洲的一个特殊性吧，可能很多家庭都是当然我说的是大部分，可能很多家庭可能都是先生或者说有一方在外面这个工作，但是呢，另外一方可能是在家这个操持家务，或者说带孩子，因为这边澳洲可能基本上大家华人都会有2到3个，甚至更多的一个孩子，那这边势必有一方会去牺牲掉自己的事业来，就是管理自己家里的事情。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能够怎么样来做来规避好这种风险呢？其实就是国内现在很流行的一个状态，就年轻人称为斜杠青年。那普通的解释来说，就是属于第二职业或者说第二收入。那我个人觉得，其实最好的一个职业来说，就是像是有一定的知识储备或者说有一定的技术含量的一些工作。比如说，我个人觉得像是股票投资，或者说我们有一个金融投资的一个基本概念，其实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第二职业或者第二收入的一个渠道。因为像是目前国内来说，不管你有什么样的技术，你会这个插花也好，你会唱歌也好，或者说你会
给大家去这个弹琴啊，或者说可以去教小孩子弹琴啊，这样的职业来也好，在这种目前的极端的情况下来说，都没有办法去实现自己的一个稳定的一个第二职业的一个收入。但是在这种情况下，我们都能够看到说，往往啊，中国的股市在这个时候反而它的交易量剧增。为什么？因为大家闲着都没事干，都在家里想着，哎，我自己的店，我可能有一家店，或者说有一个小超市，但是我没有办法开业，我怎么办呢？我就是在家做做股票，那看能不能在这个疫情期间获取一个第二收入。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都是值得咱们去考虑的一个问题。当然，因为金融市场呢，它其实是在这个不断的一个扩大和这个我们说的股市啊，都是在不断上涨的一个趋势里面。那不管是涨还是跌，其实对于我们普通投资者来说，都是有一定的机会。因为我们说资本市场它不会出错，出错的只有我们像普通的投资者，你能不能去抓住这个机会？当然这个只是给大家一个简单的思考一下，在这种如果在未来有什么样能够去处理像这种极端情况或者是家庭的风险的一个情况。那基本上今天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内容。那最后呢，这个也是到了我们的问答环节了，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这个留言板上回答，这个留言板上提出来。没有问题吗？对，多说一句，我们现在啊，这个网课呢是每周二和每周四的晚上8点都会有，然后这个活都是我 Jackie 或者 Joy 来讲这个网课，那内容呢基本上也会覆盖到这个咱们所有关心的外汇啊、股票啊，还有这个时事热点的一个分析。那主要的原因呢，也是因为这个大家对于疫情的一个担心，那很多的这个线下活动没有办法如愿或者如期的展开。但是呢，对于资本市场，我们说或者说金融信息的一个需求呢，还是不能间断，因为毕竟大家还是都是要做交易嘛。所以说我们把更多的内容移到了线上，所以现在是增开了每周二和周四固定的两个时间的这个网课。大家都没有问题吗？今天？好，我看到大家现在问的比较多的就是这几只股票，一个是呢 NCM， 一个是 TWE， 然后另外一个是农药股。我一个一个来讲吧，先讲这个 TWE。TWE 呢，目前能够看到它是属于一个明显的一个下跌的一个状态，并且是一个下跌的一个趋势，而且目前啊还没有这个反弹的一个迹象，所以目前技术面上来说是很难有一个说是非常好的一个入场的一个点位。那至少要目前的情况来下哈，至少得要回到11.5块以上才能去，因为它现在的价格11.35块嘛，3.4毛嘛，那至少得要强有力的这个回到11.5块以上，并且站上11.5块以上，它才会有说有一个反弹的空间。但是这个我们说，还是得要等疫情的这个情况能够出现明显的一个好转。
然后说一下 NCM。对，NCM 的话，它其实是我去年力推的一个股票。那如果去年很多朋友，如果投资者如果买得好，或者说买的时间点位对的话，其实去年的收益也是非常不错。但是往往有一些客户，可能咱们是正好买在高位的一个状态。那这个股票呢，今天的价格是在27.36块，目前从技术面上来说，也是属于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下跌的趋势，并且已经突破跌破了前段时间28块左右的一个支撑位，所以说接下来就是要去找它，这个股票再接下去的一个支撑位的一个价格，我们能够看一下的是它现在啊。它目前的下一个支撑位至少会在26.8块左右，所以说就要看这个 NCM 目前能不能回到这个，能不能在这个26.8块左右的一个26.7块到26.8块左右的一个价格能够站稳。那如果能够站稳，并且在这个支撑线上面有效的反弹的话，那才是 NCM 比较合适的一个可以考虑的一个建仓的一个价格。NCM 会分红吗？我记得会，好，但是分红的比率好像不是特别高，对。然后 AUDNZD，对，这个产品是我们其实一直有跟大家去推荐的一个可以区间内做多做空短线或者长线盈利的一个产品。基本上目前的价格可能就是在1.02到1.01.0，我看一下是在1.033到1.05之间，可能1.05还不到，1.05不到左右的一个区间徘徊。我个人的话会比较建议像 AUD、NZD，就是我们说澳纽的话，可以每隔10个点去挂一个单子。我们说的10个点是指小数点的，小数点的。1、2、3位来挂单，比如说我可以现在1.043挂一个单子，1.042挂一个单子，1.041来挂一个单子。那这样子的话，即使价格扫下来的话，那我们这个时候有机会进场，也不需要说天天去看着这个股票，因为我们知道这个产品啊，它其实越往下跌，那越是要可以去这个进场的这个机会。哦，我看有咱们人说，我看你的油是做多吧，你的单怎么是做空的？对，因为我们现在其实这个账户的话是我们的这个模拟账户，我们是为了测试我们现在这个 swap，就是说仓息的这个套息的这个方式，对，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去不用去管它。黄金最近怎么看？对，其实大家刚刚问这个 NCM 嘛，黄金啊这一类产品的话，其实就是很大的因素都是考虑到最近黄金的一个走势。最近黄金的话，基本上是属于上下震荡，不会有太大的一个涨幅或者跌幅的一个情况。我记得我之前什么时候好像跟客户还是哪一位有说过，就是目前啊，黄金的一个价格呢，基本上是在1590多到1600上方的，是有一个比较强的一个压力位。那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短期内啊，黄金的这个需求也没有那么多，所以说从供需层面来说和技术层面上来说，黄金目前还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很好的突破，除非呢，我们说像是有一些极端事件的发生，这个当然谁都没有办法预料得到，会在短线的时候去拉涨黄金。对，我看还有客户去问到是说这个农药类的股票，农药类的股票，其实我最近没有去做研究，说这个农作物灭虫类，但是有一个这个农业类的股票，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因为这个股票其实也是我在YouTube 的这个澳股美股直通车的这个节目当中，在12月中下旬的时候有跟大家去推荐过的这个股票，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股票呢，从这个
18年的时候、19年的时候啊，之前股价最多是到了九块多的一个位置，之后呢，几乎是一路下跌，一路下跌，跌到了前段时间的2块4、2块5左右的一个价格，现在呢是有了一个小幅的回升，差不多是3块钱。这个好像是我在上周的时候也有跟大家去讲过的，因为现在的话，大家可能有一些咱们都有看到这个微信的朋友圈啊，或者说这个各种各样的资讯渠道有看到最近的这个蝗虫啊或者虫的灾害，对于农作物庄稼的这个毁坏程度非常的严重。那像这样子的一个农业的股票，大家也可以去关注一下，因为它目前是做这个。跟农业相关的，像是水果、蔬菜种植啊，主要产品浆果啊，这种牛油果这一类的产品。然后基本的问题就解答到这里吧，因为现在已经快9点了。那如果大家还有一些后续的问题的话，可以明天的时候去咨询我们的小助手，或者说明天上班时间来这个咨询我们的这个客户经理，好吧？今天我们的这个晚上的网课就到此为止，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那这个下周我下次呢，下周是由 Joy 来讲，那之后的话会也是下周二同一时间，我们会再跟大家来在这个网课上见面。好，大家再见。